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节目。今天是藏历2145年4月24号，公元2018年6月8号。今天的主要新闻有：达赖喇嘛尊者向西藏青年传授佛法。达赖喇嘛尊者表示，世界需要古印度丰富的传统文化。次真洛桑僧格谈第15届噶夏执政2年的成就与经历。联合国人权专员办公室发表声明，要求中国立即释放扎西韦瑟。在世界环境日，流亡藏人为感谢印度发起环保活动。下面请看详细内容。本周三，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在印度北部达兰萨拉大乘法院向西藏青年学生传授《入菩萨行论》和《菩提心赞宝聚论》等佛法经典，加强流亡藏人青少年的内在价值观教育。6月6日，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在印度北部达兰萨拉大乘法院向西藏青年学生讲授为期3天的由寂天菩萨所著的《如菩萨行论》和《菩提心赞宝聚论》等佛法。达赖喇嘛尊者在正式传授佛法前，向参加法会的超过1万名信众在内的西藏青少年强调，当前的教育制度不仅需要培养人类的智慧，还需要加强人类的内在价值观。尊者表示，当前我们人类需要的是一种不依赖于任何宗教、对有无宗教信仰者都可以接受的道德价值观。我们可以称这一价值观为世俗伦理。印度传统文化里的世俗价值观，尊重所有信仰者和非信仰者。尊者还强调，如果我们的社会克服现代教育的缺点，并将慈悲和利他等价值观纳入现代教育体系中，那么这个世界可能会成为一个更加快乐与和平的世界。另外，上周六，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应邀参加达兰萨拉附近冈格拉民间新闻社成立3周年庆典。6月2号，达赖喇嘛尊者在冈格拉民间新闻社成立3周年的庆典上发表讲话时表示，所有来自那兰陀的知识都是印度传统文化的精华，整个佛教文化追寻的是印度的传统文化。如果印度率先将其古老的控制情绪方面的知识和内在价值观与现代教育结合起来，我认为包括中国在内的很多佛教国家有望将能带动起来。尊者指出，印度的传统文化充分利用了人类的智慧来解决情绪问题，因此我认为古印度的知识可以对世界和平做出重大贡献。但是，首先我们必须重整这一传统。当然，恢复这一传统不是通过祈祷，而是通过教育。在谈到全球宗教冲突和暴力崛起的问题时，达赖喇嘛尊者强调，印度的宗教宽容、非暴力和尊重所有不同教派的世俗传统，给世界树立了榜样。尊者表示，很显然，印度各宗教的价值主要体现在宽容上，世界需要这一价值观。古印度文化中的宽容、非暴力、慈悲、宗教和谐与当今世界息息相关。此外，在藏人行政中央第15届噶夏执政2周年之际，外交与新闻部下属西藏电视台就噶夏在2年执政期间各部门的工作情况，以及所做出的举措和取得的成就等方面，采访了藏人行政中央司政洛桑僧格。在被问及过去2年噶夏的举措和成就时，司政洛桑僧格表示，遵照达赖喇嘛尊者的指导，为实现境内藏人的愿望，我觉得第14届和15届噶夏在任期内，我们做得相当成功。司政洛桑僧格进一步谈到了在2017年举办的550论坛的重要性，并谈到了即将于8月举行的550青年论坛。在谈到藏人行政中央总部所在地冈吉吉兄正在进行大规模基础建设的长远目标时，司政表示，达兰萨拉是达赖喇嘛尊者居住地和藏人行政中央总部所在地。而藏人行政中央的550战略规划中的其中一项计划是，通过将各部门办公楼的建筑设计为西藏风格，将冈吉吉兄打造成小西藏。当世界各国的参访人士和游客途经冈吉吉兄时，将会看到自助3城里的小西藏。
思政还回答了有关西藏境内的局势、国际上支持西藏问题的趋势以及新西藏博物馆建设项目等。另外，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办公室于近日在其官方网站上发表声明，表示严重关切西藏问题，并谴责中国政府对西藏母语保护者扎西维瑟判处5年徒刑。6月1日，日内瓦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办公室在其官方网站上发表了一份新闻声明，表示严重关切西藏问题，并谴责中国对扎西维瑟的判决。联合国一再呼吁中国释放扎西维瑟，并向中共发出2份文书，要求立即释放扎西维瑟和取消对他所实施的所有判决。联合国专家在声明中表示，在任何情况下，政府都不应该利用国家安全、公共秩序或反恐话语来破坏和压制合法的人权宣传和行动。联合国任务负责人还在声明中敦促中共促进和保护少数民族语言和文化权利，并表示中共对专家们提出的要求和信息没有得到满意的答复，表示失望。联合国专家还在声明中表示，我们再次强烈呼吁中国当局应该遵守其国际人权承诺，立即释放扎西维瑟，并给予他应有的个人权利。以下来看今天的最后一则消息。作为藏人行政中央嘎夏推出的2018感恩印度系列活动的一部分，印度各地流亡藏人定居地在世界环境日发起迈向亲切的印度为主题的环保活动。在6月5日世界环境日当天，印度各地流亡藏人定居地在当地行政长官和工作人员等的带领下，发起植树造林、清洁环境等活动。此外，各藏人定居地还在当地印度社区举办活动，向印度政府和人民在过去近60年来对流亡藏人提供的支持和援助表达谢意。观众朋友们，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节目就到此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会。